我们刚刚学过倒数计时之后，我们先看这个妖怪手表哈。其实我们跨年也是一样，最近刚过完年嘛，跨年是不是要有倒数？所以可以把倒数应用在这边。那 Webduino 呢，除了可以就是自己用这种所谓的蜂鸣器的声音外，其实它还可以播 YouTube 的影片。哎，可以啊。那你看我用那个模拟器的版本哈，因为这样各位那个倒数的声音听得比较清楚。好，你来这边看一下。我现在这个是用模拟器的，这个不是我的。好，来这里，这里有没有看到它有个互动方式叫 YouTube？ 嗯，按一下哈。那现在呢，我就 play 了，因为这里有在这边嘛。那个吗？对对对，你看我 play 一下。哎，准备哦。嗯。准备看哦。嗯。怎么了？怎么会跳？我们跳。看着。怎么跳？看着跳机呀。对呀、啊。什么东西？妖怪。这样会不会？这个最难，你知道吗？这个绝对有瘦身效果，好吗？可是。来，请问有没有倒数？结合那个。我的倒数时间到了，是不是才播影片？这样你会了吗？不会。有没有感觉的？没有。没有。那你再跳一次。我不会跳。哦，再给你一次机会。可是我不会跳哎。看着他。你看我还没有开始，时间到的时候是不是先不播？你看我多么认真。哦。这个最难，你知道吗？这个最有运动效果，你看小朋友跳得多好。好，谢谢你，谢谢谢谢。没有关系，你知道吗？我妈妈上长青班就有跳这个，所以效果不错的哈，也很有瘦身的效果。好啊，因为最近是流行鲨鱼舞嘛，哦，所以我们等一下一起来玩玩看哈，你来看一下。一样是倒数，只是加上什么 YouTube 模组，就这样。哎，来，各位呢，刚刚呢，你可以继续玩，来这里，有没有？我们刚刚是这个倒数十秒，但是我跟你讲，我平常都设成五秒到三秒，因为不需要每次都浪费人生十秒钟，所以我会把它变短一点了哈。好，这里我改一下，五秒钟就好。好，我把倒数的时间改成五秒。那待会儿时间到了，我们要做一件事情。那做什么事情？各位，你先来互动方式，就是烧杯这里按一下。我们把互动的方式改成什么 ？YouTube。有找到了。反正你要放哪一首歌，随便你啊。好，找到了之后，请看左下角。有没有 YouTube 的积木跑出来了？按一下，它可以播放两种，一种就是什么单一个影片。那网络上你应该有看过 YouTube 有没有那种叫播放清单？所以如果你要 non-stop 播不完的，你就自己准备一个播放清单，时间到了就让它继续播下去了。好，所以那一般来讲，我通常会希望就是它一载入的时候。就是程式质检之后，就先把那个影片先载进来，好，先载进来。所以我会把这个来，我们把它拉拉拉，我就放到比较上面一点，可以吗？就放在那个脚位设定的上下面一点点，这边。这样有没有看到？我这里先缩小一点，哇，这里不能缩小，好，这样。那影片到底是哪一个？你可以去找一下。好，如果假设我要用我刚刚那个，就是妖怪手表的，我们来看看这个地方。请问你有没有每一首歌进去之后都是马上进入到，就是我们要的那个比较快节奏的地方或者主旋律的地方？因为有可能会怎么样，会有一些前奏也好，或者一些其他的。你看，像我这个直接进来，你有没有发现它并不是马上就开始？一直到多少？大概十几秒才开。你看最前面，
有没有发现前面有这个？我跟你讲，如果你倒数的时候，倒数完就先播这个，马上冷掉，效果不好。那怎么办？没关系，你先找找看。好，你的开始是大概什么时候？以我这个来讲，大概是13秒。那我们在那个 YouTube， 其实如果你用分享的，可以指定我要从哪个几秒开始。不过 WebDuno 目前没有支援它那个短的语法，但是没关系，它有支援可以从第几秒开始看。那我就回到这边来，您看一下，我刚刚呢就把这个网址先贴进来，有没有？一个网址贴进来，那这个网址稍微各位留意一下，它不支援短址，也就是平常如果各位在做分享的时候，假设你是用下面这里，我们下面这里不是有一个分享吗？你按这里的分享，它用的是短址。你看下面这个地方，有没有发现它不是 YouTube， 它是 YouTube.be， 有注意到了吗？这个网址跟上面那个是不一样的哦。那你不能用这里的，你要用的是什么？网址列这边的，这样子，要最上面这一段，好，这一段这个一定要注意一下。好，那我现在用的是这一段进来了，但是。WebDuno 预设是你只要有载入它马上就播了，你看哦，我先 play 一下给你看，其实我有倒数，可是有没有马上就播了？有啊有啊，它已经进来了，是不是在播放了？所以我们希望它一进来之后先暂停，不能马上播，对不对？要等我倒数结束之后才可以播啊。那你找这个地方，这里有没有 YouTube 的状态是什么？这里啊，有一个叫做状态，对不对？好，我希望它进来，但是不要播。请问暂停跟停止差在哪里？啊，这两个有什么差别？播放我知道没问题啊，这两个有差在哪里？暂停的时候停在原本的那个画面，停止是全部的。对，重点是什么？如果你暂停，我继续播放会从刚刚暂停的地方开始播，停止咧，是不是从头播？哎，所以我不能让它怎么样，从头播嘛，只要让它暂停就好，这样了解，不是停止。好，那等到它，我现在把影片载进来，先请它暂停。那么等到它怎么样，倒数是不是做完这个？是不是做完这件事情倒数？接下来是不是要请它赶快跳到第几秒开始播放？因为我们现在已经确定刚开始不是我们要的地方嘛，所以你看 YouTube 这里有没有发现有一个叫做前往第几秒，所以我就告诉他，哎，你做完倒数请前往第13秒还是第14秒，对不对？啊，再来咧，开始播啦，所以我们来这边告诉他，请你把影片设为播放，这样有没有了解的？所以你可以用这个方式载进来，暂停，倒数，跳到指定位置播放，这样会了吗？马上测试一下 ，play。这个时候你看这边，哎，有没有？我这边在倒数，这边是没有播，这样有没有直接进到第14秒、第13秒？这样会了。这样会的哈，就给你自己玩玩看哦，试一下。